quite some time. In the short term for Huawei, we're going to 实现自己自主，或者说不依靠美国的供应商。那在这些里面的话，华为去怎么去实现的？第二个呢，实体清单呢？ 延长与不延长呢，对我们公司没有太大的影响了。我们从 5G 到核心网这个系列的产品呢，我们完全不可以不依赖美国，就已经能生存得很好了。Entity with, in your time running Huawei, 国水之间实际上是没有交流的，对吧？ 说从我们来说呢，就是实体清单呢，它已经不可能让华为公司死掉了。华为公司肯定是能继续活下来，而且也活呢还会也好。那么这个时候，实体清单的目的是不是就达到了？有可能达不到，对吧？ Which will also be not have a factor. This is what we think that the American security list is not possible to cancel. Because the United States can't have a person stand out and say that they want to cancel the security list. Huawei is in the United States is politically correct. 每个人出来只要裁决都是正确的，每个人帮华为一次，就可能会受到美这个群体的攻击，所以我们认为实体清单可能会长期存在，对吧 ？We will step up to revoke the anti-list designation. 没有美国，我们也是能生存下来，而且生存的也会比较好。这个不会对我们没有任何影响。 反过来对我们的朋友们影响倒大，因为他们本来几十亿、几十亿的美金向我们供货的，突然美国不让他们向我们供货了，他们的财务会短期受到一个很大的损失和影响。You said that all 50 people said it was your mother. Is that true? Do you think? 人工智能存在的一个工具，这个工具本身没有安全问题。第二个，这个。 我们呢受点打击呢，毕竟我们还是有钱，我们还能扛起这打击。因为中国很多老百姓还很贫穷，让贫穷的老百姓让一些利益给美国，来救一个有钱的华为，我良心上我过不去。我曾经说过，如果说我考不上大学，我养猪，我可能。